大家好，现在是到了河南开封。最近有个热播剧，神仙姐姐刘亦菲和陈晓主演的《梦华录》，里面的北宋都城东京就是现在的开封。东京是当时北宋时期的叫法。现在进了开封的收费站，正式进入开封市了。宋代孟元老在他的《东京梦华录》里是这样记录的：自宣德东去，东角楼乃皇城东南角也，十字街南去，江行；高头街北去，从沙行至东华门街、陈辉门、宝禄宫，直至旧酸枣门，最是铺席要闹，意思是最为繁华热闹的地带。接下来用白话文讲述：往东去是潘楼街，街南为英店，只接待贩英的客商，其余的全都是出售珠宝、布匹、香料、药品的店铺。往南有一条通巷，叫做界身，也是珠宝、彩帛交易的地方。这里楼阁雄伟壮丽，店铺门面宽阔，远远望去，高耸入云。进行的交易数额之大，往往一笔就达上千万。所闻所见令人惊骇。向东去的街北是潘楼酒店，酒店的楼下每天从5更时便有集市交易了，买卖衣物、书画、珍宝、古玩、犀角、玉器等。到了天亮时，羊头、肚肺、赤白腰子、奶房、虎旋、纯兔等野味儿，螃蟹、蛤蜊之类的就收市了。现在拐入的这条路叫做东京大道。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2.3公里。之后才有各种手艺人上市，买卖零碎的原材料。午饭后，有如酥蜜石、枣印、沙团子、香糖果子、蜜饯雕花之类的饮食上市。到傍晚，则是卖头饰、帽子、梳子、领巾、珍宝古玩、精巧玩具之类的。再往东去就是徐家护更店。街的南面是桑家瓦子，靠近北头的是中瓦，其次是里瓦。现在在道路右侧看到的是河南大学。瓦子中有大小戏园子50多座，其中以中瓦子的莲花棚、牡丹棚和里瓦子的夜叉棚、象棚为最大，可容纳数千人。自从丁先宪、王团子、张七胜等艺人在此表演之后，又有很多人在此演出。瓦子里面还有很多卖药、卖卦、卖旧衣服、耍把戏、卖吃食、剪纸画、唱流行小曲之类的人，他们整天在这里兜售，不知不觉就到黄昏时候了。《东京梦华录》这本书被称为文字版的《清明上河图》。《清明上河图》同样也是描绘了当年北宋东京的城市面貌和当时社会各阶层人民的生活状态。咱们一边看《清明上河图》，一边欣赏《东京梦华录》里对北宋东京的描写。流经城中的是汴河，河水从西京的洛口分水流入京城，之后向东流至泗州，注入淮河。此河道漕运东南方的粮食，凡是东南之地所产物产，都是从此河进入京城的。国民一切所需都依赖此河。自东水门外7里到西水门外，河上一共有13座桥。从东开始，东水门外7里处的叫虹桥，此桥没有桥柱，整体全是以巨木凌空架起的，并用红色涂料加以装饰，宛如天上的飞鸿。其旁边的上下桥也是如此构造。其次是周桥，其正名本为天汉桥。
舟桥北岸的玉路，其东西两侧的门阙楼观相对耸立。桥的西边有2只方形的浅船，船头置有数条又粗又长的铁枪，岸上有3条铁索，一到夜晚就将船都搅到水面上。这样做主要是为了防止舟船的遗失。东京梦华录所记述的，从都城的范围到皇宫的建筑，从官署的处所到城内的街坊，从饮食起居到岁时节令，从歌舞曲艺到婚丧习俗，几乎无所不包。不仅可以了解当时的民风时尚，同时也能感受到宋代发达的经济和繁荣的城市生活，是研究北宋都市社会生活、经济文化的一部重要的历史文献古籍。当年的北宋东京城早已被毁，现在看到的这些旅游景点的古建筑大都是现今新修建的。像当年在公元960年，后周殿前都点检宋州归德军节度使赵匡胤在开封城北40里的陈桥驿，就是咱们画面看到的今属新乡市丰丘县，发动陈桥兵变，以宋为国号，建立宋朝，建都东京开封府，历经9帝168年。大宋王朝是开封历史上和中国封建史上最为辉煌的时代，经济文化发达，社会生活繁荣，开封城内人口多达150万。这是到了陈桥驿，陈桥兵变的发生地。但是不幸的是，在宋钦宗靖康2年，即公元1127年，北方游牧民族铁骑长驱中原，直捣汴京，掳掠徽钦2帝及太妃、太子、宗室3000人。同时，壮丽辉煌的宋都东京也顷刻间被完全摧毁。北宋灭亡，大批臣民逃命南方，颠沛流离的生活使他们心目上时时闪动着汴梁的富华景象。孟元老怀着对往昔无限的眷恋和对现实的无限伤感，写下了《东京梦华录》，因为他担心时间长久之后，再谈起当年东京汴梁的风俗与景观，将会失去历史的真实，那就太可惜了。因此，他非常慎重地将记忆中的东京写下来，这可以使今后的人们打开此书，就能想见当年的盛况。在《东京梦华录》里，对北宋节日的习俗也是描写的十分精彩的。首先，咱们分享一下清明节。在清明节，通常京城里以冬至后的第105天为大寒食。大寒食的前一天叫做吹熟，人们用白面蒸制飞燕形的枣，用柳条串起来插在门头上，叫做紫推燕。家中有15岁的女孩子都要在这一天将头发竖起来。寒食节的第3天就是清明节了，凡是新坟都在这一天拜殿祭扫，因此京城里的人们纷纷到郊外扫墓，而宫中在半月之前就安排人们准备车马拜祭皇陵。皇家宗室及男班官等近亲子弟们也分别被派遣前往各陵墓进行祭祀，随从全都身穿紫色长衫、白绢3角子轻型缠头，这些全部由官府配发。清明节当天，宫中还要派出车马前往奉先寺、道者观2处祭祀各宫嫔的坟墓。宫中派出的祭祀车队全都是青色的车幔、铜饰的车身、锦绣的横额、珍珠的垂帘，一对宫扇遮挡，另有2排沙龙前导，
出门祭祀的百姓在各处城门都会驻足观看，而使道路拥挤堵塞。卖纸马的店铺都在当街用祭祀用品摆放成楼阁的形状，供人观看购买。郊外寺野像集市一般，很是热闹。祭祀扫墓之人往往就在绿树之下或田园之间摆放上杯盘果品，拜祭祝告。京城里的歌舞艺人遍布于各个园亭中，到日暮才返程，各自携带枣、炊饼、黄胖、吊刀、名花、异果、山亭、戏具、鸭卵、鸡雏等，这些叫做门外土仪。出城的轿子都用柳枝、杂花装饰在轿顶上，四边垂下来，将轿门遮掩起来。从寒食节开始的3天中，城里的人们往往会出城上坟，但是要数在第105日那天，人最多，景象最为壮观。节日期间，集市上卖的吃食有稠商、麦糕、乳酪、乳饼等。傍晚，人们缓步进入城门，斜阳辉映着御道两旁的杨柳，乘醉回到自家院。明月的清光洒在庭院满树洁白的梨花上，各类军士及侍卫各自排列成整齐的队伍，骑马奏乐，四处游玩，叫做摔跤。所有这些队伍都是旗帜鲜明，军容雄壮，人马精锐，又是京城里一道独特的景观。前方咱们看到的是开封铁塔。开封铁塔那在北宋年间也是有的了，咱们跟北宋的人们看到的是同样的一座铁塔。在《东京梦华录》中，对七夕节的描绘也是十分的精彩。7月初7晚，潘楼街东宋门外瓦子，城西梁门外的瓦子，北门外、南朱雀门外街及马行街里，全都是卖摩诃勒的。摩诃勒是一种泥塑的小佛像，大都是用雕刻的木料加以彩绘装饰，之后装在一个有栏杆的底座上，有的用红纱碧笼子装着，有的用金银珍珠、象牙翡翠精心装饰，有的摩诃勒一对可价值数千钱。宫中及富贵之家和普通士大夫百姓等都会买些应时物品作为陪衬，还有用黄蜡浇铸成宵燕、鸳鸯、鲑鱼等动物的形状，加以彩绘或雕刻，这些叫做水上服。又在一块木板上铺一层土，土里种上谷子，使其长出苗来，还在木板上布置小茅屋和各种花木，再制作些农家的小人儿，整体呈现出一个村落的缩小景观，这叫做古板。又把瓜雕刻成各种花样，这叫做花瓜。又用油、面加上糖蜜作为原料，成咧嘴笑的娃娃头，这叫做果实花样。还有其他各种花样新奇的物件，如纳香、方胜等。如果买1斤这种果实，其中一定会有一对身穿盔甲模样的小人儿，像门神的模样，其形象逼真，却不知源自何处，这叫做果实将军。又把绿豆、小豆、小麦放在陶瓷器皿中，用水浸泡着，待其长出几寸长的嫩芽，再用红、蓝彩色布条把青苗扎起来，这叫做种生。所有这些物件都在街当中的彩木或帐围中进行出售。七夕前的3-5天，车马往来不绝，身着锦绣的人们满街都是。刚采摘的还未开放的荷花苞，
城里人善于把它做成假的双头莲，赏玩一会儿，然后提着回家去。路上的人见了深表喜爱，小孩子们都想买新荷叶拿在手里，以此来模仿摩诃勒的滑稽样子。看看这里滚滚的黄河水，开封城外的黄河堤岸是高于开封城的。小孩子们都特地换上新衣裳，竞相炫耀着自己衣服鲜艳漂亮。到了初六、初七日的夜晚，富贵之家大都在自家庭院里搭建彩楼，叫做乞巧楼。在楼棚里摆上摩诃勒、花瓜、韭菜、笔砚、针线，或者让孩子们咏诗，或有女孩子呈现制作的精巧物件，同时点燃香火，依次叩拜，这叫做乞巧。次日，妇女们都对着新月穿针引线，还有的人把小蜘蛛放在纸盒子里，第二天打开观看，如果蜘蛛结的网又圆又正，这就叫做得巧了。现在车是行驶在滚滚黄河水上架设的浮桥之上，缓慢地行走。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